今天呢，我们是一个爱用品分享的一个大动作。我今天心情就是一个非常愉悦的状态，就是哎，你们从我的语气里面应该能感觉到。就这支视频里的东西，我真的就是强烈推荐你们，如果看到这个开头，就一定要把这个视频看完。首先呢是护肤跟彩妆的部分，我把它们装进了这个牛皮纸袋里面。第一样呢是这个奥伦纳素的蛋白水，这个呢是芷若给我推荐的。我觉得芷若这个人呢还是有点东西的，他每次给我推的护肤品我都很喜欢，它的质地比较神奇。就如它的名字一样，刚擦上脸的时候你会觉得很润，就是在0.01秒你刚在脸上推开的那一瞬间，它瞬间就吸收了。大家都知道蛋清嘛，如果你把它涂在皮肤上的话，它会有一点点那种干干的感觉。这款它吸收完之后呢，就是有一种莫名其妙的干爽，但是你心底里就是知道，就是这个水是被你的皮肤给吸收进去了，它就是集滋润跟清爽于一体。如果硬要揪它什么缺点的话呢，就是我觉得这个价位啊，它这个包装稍微有一点点的朴素，它甚至不是一个玻璃瓶哦，就是个塑料的瓶子，不过也没什么关系了。第二个爱用品呢是一款精华，我最近在用的呢是珀莱雅的这个红宝石精华。我上周直播的时候还有人问到我有没有用过他家的产品，这不来了吗。我之前跟朋友聊天的时候，就是我们聊到皮肤状态这个问题，然后我们都觉得就是25岁之后皮肤状态真的就是不如以前了，你就会觉得脸上的那个胶原蛋白在不断的流失，然后细纹也悄悄的变多了。所以说我现在就是很注重抗老这一块，尤其是在精华这个品类。那最近早 C 晚 A 的这个概念不是很火吗？这个红宝石精华呢就是我的晚 A 精华，因为它里面就是添加了1%的超分子 A 醇，然后还有一个浓度超级高的抗老成分叫做六胜肽。就我之前左脸的法令纹这边有一道小小的细纹，就你不化妆的时候还不太明显，但化妆了之后呢就会有点容易卡纹，但是用了这个精华以后，我这个细纹现在已经看不到了。你们看它挤出来的质地呢就是像乳液一样，非常的清爽，好推开，而且超级好吸收。因为我的皮肤是比较耐受那种类型嘛，所以我用它上脸是没有任何的刺痛感的，然后也没有什么拔干啊或者爆皮的情况出现，使用感在我这里是满分。关注我很久的朋友的话应该会知道我很少推荐国货的护肤品，但是现在国货真的做得越来越厉害了。然后这款精华呢我觉得就是兼具了功效、肤感还有性价比，就是能看得出来是在用心做产品的，推荐。说到淡纹呢，我就不得不说一下资生堂的这个小金管眼霜，这个眼霜也是非常非常的厉害。这个眼霜呢是我在微博上看到一个我关注的博主推荐的，我就立马下单，甚至都没有等到618。之前其实我也用过很多眼霜，就是大牌的、平价的，各种功效、各种成分我都用过不少，但是我一直都觉得眼霜淡纹这个东西它就是无法做到。就我眼下的那个细纹该有还是有，该长还是长，但是这一款眼霜它真的不一般。我第一次用完它之后，我就立刻感觉到眼下的一个皮肤状态就是嘭起来了。就我之前眼下这里啊很容易卡粉，然后一整天带妆下来那个细纹就会变得很明显，就会显得你整个人就是很老很疲惫。但是用了它之后，我在没有改变任何底妆的情况下，就眼下完全不会出现任何卡纹卡粉的情况。它的质地是非常滋润的那种，但是也很好推开，推开之后是那种非常非常丝滑的感觉，不会觉得闷或者厚重。反正如果你跟我一样就是眼下已经出现这种小小的细纹的话，你现在就暂停这个视频，然后立刻马上去买资生堂的这个眼霜，真的很厉害。我现在这个手就是刚刚涂了精华又涂了眼霜，现在超级无敌润。接下来呢我来分享一支防晒，是凡士林的这款防晒。这个防晒呢我是把它当成一个身体防晒来用的，是6月3号买的，现在已经用了大概2/3了，然后我618立马又回购了2盒，你们能看出来我有多喜欢它了吧。我每次一只胳膊的用量大概就是这样，就是挤6下来，然后你这样子去把它涂开，就像在涂身体乳一样。然后我抽张纸巾给你们看一下，它完全不粘的，这是我刚涂完的效果。我以前的夏天我基本上就是能不涂就不涂，我情愿就是穿个长袖我也不想涂身体防晒，但是用了它之后我真的就是我每天必涂，我从来没有忘记过。那我为什么说要拿它当身体防晒而不是面部防晒呢？因为它里面是有添加香精的，是一个哈密瓜味道的一个香精味，然后这个香精味还挺浓的，我觉得这个味道是个好闻的味道，但是呢我不是很喜欢脸上的防晒里面是有香味的。如果你们最近就是在找一个身体防晒的话，看到就去买就对了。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一个身体乳啊，就是这个露比黎登的。我这个是177毫升的，才30多块钱，就是巨便宜。我买的是个蓝色盖子的，然后这款是 B5 润肤乳，他家还有一个红色盖子的，那个好像是添加果酸的，然后它的肤感也是超级清爽的那种，但是又不是那种涂了跟没涂一样的清爽哈，它就是那种润且清爽，涂开之后就是很像你用在
脸上的那种水乳一样的质地。还是拿一张纸哈，完全不黏腻，完全不黏腻，朋友们。那唯一的一个小缺点呢，就是它的味道，它其实没有什么特殊的味道，就是如果你擦身体乳是为了精致的那种享受的话呢，它可能做不到。但是如果你对身体乳是追求肤感跟性价比的话，买它就对了。彩妆的部分呢，我这次只想讲一个，就是 Fenty Beauty 的这个修容棒。这个修容棒我其实去年就买了，但是最近它才成为我的一个爱用品。因为你知道这种膏状的产品哈，它最好是用在定妆之前的嘛。那我之前就是总是忘记在定妆之前要完成修容这件事情，最近呢我就直接把它跟我的粉底液放在一起，这样就不会忘记了。它是一个这种灰调的修容，修出来的颜色就是你那个脸部阴影的颜色，非常非常的自然。其次它这个质地是很顺滑，很好推开的，你看它轻轻一揉就能很好的融进你的皮肤里面。我之前没有经常用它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它这个修容棒是比较粗的这种嘛，你没有办法直接去画鼻子。那我鼻子跟脸本来是可以用同一块修容就完成的，现在要分两步就很麻烦。但是我现在发现就是它也是可以修鼻子的，而且它修鼻子也很自然，就是你直接用手指去蘸取，然后在你的鼻翼两侧这样轻轻的去晕染拍开就行了。我今天的鼻子和脸颊都是用这个修容棒画的，凑近给你们看一下我今天的修容，就很自然，有没有？因为这个修容棒的质地本来就是很丝滑的那种，跟皮肤的融合度很高。其次呢，它是用在你定妆之前，那你在用完它之后再去上一层散粉定妆，就会让你的整个妆面融合得更好。我最近的修容就是疯狂用它，就只用它。接下来呢是穿搭类目，先跟大家分享一个视频，就是我脖子上戴的这一个项链，这个是 A Beep Charming 的项链。然后我之前在他家买过一条金色的，就他家项链的款式其实都还挺戳我的，就我觉得简约但是又有一点点设计感。在我买这条项链之前，我是几乎没有银色的饰品的，但是今年夏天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觉得很多衣服的颜色其实跟银色的饰品搭起来会更和谐一些，所以说我就在他家选了这一条项链。然后它是那种比较粗的，有一点狗链子的感觉，前面有一个这个吊牌，旁边还有一颗小珍珠。虽然这个项链是粗粗的，但它其实很轻，就是你戴在脖子上不会觉得勒，整体戴上来呢是比较偏酷，就像我现在搭这种小背心，我就觉得都挺好看的。之前有人问到我他家项链一个掉色的问题啊，我拿给你们看一下。这条项链是我去年八月份买的，就现在戴了也快一年了，它是几乎没有出现任何就是掉色或者褪色的情况出现的。但是我脖子上戴的这一条哈，我那天仔细观察了一下，它是有一些磨损的，因为它的价格也不算那种很贵的嘛，所以我觉得主要还是戴一个款式。接下来呢就是衣服的部分，首先第一件呢是这件蓝色的衬衣，它这个衬衣呢是比较宽松的那种版型，叉 S 码，我穿都已经很宽松很大了。如果你是1.6米以下的女孩就千万不要买它，它穿上就是可休闲又可正式，然后你可以单穿它，也可以把它当成一个外搭去穿，都很好看。就这个衬衣我穿出去是会被人夸的那种，在我去上海的那个 vlog 里面也有出现，就是也有很多人问我这件蓝色衬衣的链接，真的很好看，很推荐入手。但是它有一个缺点啊，就是这种衬衣面料洗完以后很容易皱，所以说你家里必须得有一个挂烫机或者有一个熨斗，就是洗完之后把它熨平一下，不然的话它就会有很多那种小褶皱。另外呢就是一条黑色的西装裤，这件西装裤在我之前的开箱视频里面有出现过，然后当时我试穿就是很喜欢。首先它的面料是比较偏薄，然后很有垂坠感的那种，然后它又是一个高腰的款式，就上身显得你腿巨长巨直。它这条西装裤不是那种阔腿的，它是一个直筒的剪裁，因为阔腿的西装裤啊你穿不好就容易显得个子矮，有点压个子，直筒的西装裤就完全不会。这个裤子我是去年双十二买的，已经穿过无数次洗过无数次了，它这个裤子前面的这个褶都还在，而且洗完也是不用去熨的，它这个垂坠感就是你洗完拿出来它就是这么的坠。我最最喜欢他家的一点呢，就是他家这个裤子是有不同的腰围和不同的裤长的，因为我比较偏瘦嘛，但是我身高有165，一般的裤子就是我买 XS 码的话，它的裤长其实对我来说会有一点点偏短，就可能到脚踝的部分。那如果我想要那种盖过脚踝盖到鞋面的那种裤长呢，那裤子的腰围对我来说就不合适了。但是他家的裤子呢就是每一个腰围都有对应的不同的裤长可以去选择，就很贴心。像我之前去杭州还有福州出差嘛，我都是穿的这条裤子，然后搭刚刚那个蓝色衬衣，再配一双运动鞋，就整体给人的感觉不会太随意但又不会太正式，就刚刚好。这条裤子应该是我今年穿的最多利用率最高的一条裤子，真的强烈推荐。好的，那以上呢就是我的近期爱用了，这次呢也是我第一次在爱用品视频里面加入穿搭的部分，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也不知道有没有给你们种草到。如果你们买了什么的话，一定记得回来告诉
诉我好不好用。我们下。